卡上荧幕录影。当你在上课的时候，你需要录制一些影片给学生做课前预习或者课后复习也好，一个非常好的程式。像我现在在用的就是使用卡上来做荧幕录影，它可以帮你把你操作的画面完全截取下来。那结果 YouTube 它连影片也都可以截取下来，荧幕截图与编辑，编号设定，你这要不要包含像效的让老师上课核心印象多小宝，我们有几个 Hockey 可以开始录影， Ctrl Super 加 P 是暂停录影， Ctrl Super 结束录影， Ctrl Super 加 Q 是结束录影。那他录选择的是各种不同的，好，可以录 MP4 也可以录 WEBM， 在系统设定里面你就可以在卡上的偏好设定里面你可以去设定，那这样子的一个录影程式方便老师在上来使用，然后录完的影片也可以快速的变成教学的媒体素材。